欢迎收看周日的东桥 Vlog， 我是包博，是韦恩。我们今天人在新宿，但是呢，又遇到了下雨啦，所以我们要拍个什么企划呢？下雨天的话，当然就是要拍室内的企划啦。首先带大家去体验一下日本的卡拉 OK。我们现在来到了卡拉 OK 馆。今天啊，因为可能是下雨天，要比较早，所以它给我们的包厢比较大一点。看这家包厢应该是可以坐到5个人左右。直接选强力踩点，唱不好的话，直接这首歌给你强制终了啦。我选了想你的夜，已经超出我的音域8度，所以我等下来飙一下，好吧？飙一下。想你的夜，哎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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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飞到远方。啊啊啊啊啊啊！ Tell me why I never wanna hear you say I want it that way。耶、yeah, ，我们唱完歌了，不过我们还要再去下一家的卡拉 OK。那东桥拍片的特色呢，就是我们在取材的时候不会只取一家，可能会取很多家做比较。信心满满的呢，来到了惠比寿，就发现呢唱不到卡拉 OK， 为什么？因为原本要去的那一家他已经装修过，然后那个漂亮的房型已经没了。然后我就想办法，就上网要预订一些比较华丽的卡拉 OK， 发现呢，就是今天真是太夯了，基本上都订不到任何的卡拉 OK。对啊，但是我们还是不气馁啊，我们就去吃饭，然后顺便再多拍一家百大餐厅，冲！现在几点啊？现在已经3点半了，我们终于吃到了，算是第一餐吧。对对对，幸好这一家开到就是下午4点啊，所以我们还有点时间可以吃。哎呀，奶茶英雄买到奶茶了！哒哒哒哒哒哒啦！本集节目是由哪家公司赞助播出？乳胶 Shank。满足吗？没喝过这么好喝的奶茶。哎、欸、啊，这好像2、3集前有出现过的。是一个模板。就算我们现在饱到打嗝啊，但是呢，这家店是非常非常喜欢的料理商店。没错，是我们的朋友 Christine 推荐的，吃了一次就。爱上，接下来试试这个非常非常厉害的鲷鱼烧哦哦，鲤鱼跃龙门，哦，试试看啊，哦，又脆又好吃，真是红豆粒粒分明。哇，吃完鲷鱼烧之后。雨竟然停了耶！没有雨伞在挡住，对 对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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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对？整个视觉上的 flow 都好多了。对啊，那下一个地方我们要去哪里？10条商店街。Yes。我们车子虽然来，但是我们还是要快速买个扭蛋。我要买一个厚道的，这个 Yes。厚道扭蛋 ，Yeah。Hard Newton。为了怕赶不上车，我们等一下再开箱。好啦，我们现在到哪里啊？来到10条站，那第一件事是做什么？把刚刚的扭蛋，也不算扭蛋，就是贩卖机买的小模型开箱吧。哦，我抽到的是，哎呦，哎，3分神4哦，不错不错啊，3分天注定啊。嗯、啊，10条商店街是假除有一般常见的餐厅，然后杂货店之外。还有一家东桥非常推荐的特色的火车铁道咖啡厅，铁道迷啊跟模型迷来这边真的会疯掉，就是我看到这么可爱的火车在那边跑来跑去，真的太开心了。我们10条商店街已经拍完，但是呢，其实时间已经有点晚。对啊，所以我们现在要去那个赤羽商店街看看，就赌一把啦，好不好？看看是不是还有开，蛮多店都没有开，所以我们比较没有办法，就是仔细的介绍，所以来这边只能放弃啦。这就是行脚节目的怎么讲，不方便之处啦。对啊，也是辛苦的地方，但是也只有我们做得到。哦，秋。佑胜表示，我去过10几个国家，草屁啊！你们几个只会在东京走路。
以上就是这次处处碰壁的 vlog 了。没错，但反正东晓明天还要出远门哦，大家敬请期待啦。好，我是包博，主人，老乔再见，拜拜。